1月17号 ，Angelababy 晒照为儿子小海绵庆祝生日，并配文2岁了。照片中，小海绵一头黑色浓密的头发，戴着寿星帽，身穿黑色小西装，露出白白嫩嫩的小手和小脸蛋，十分可爱。随后，黄晓明转发并配上比耶的手势，一家人甜蜜互动，十分幸福呢。之前网友就偶遇 Angelababy 带小海绵去海洋馆，海豚叫的时候贴心的捂住小海绵的耳朵，真的是十分的温暖。芒果捞新闻，一家人温馨幸福呀！报道。